全球瞭望，央广台湾 APP 与 UDN TV 联合直播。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全球瞭望，我是郭崇伦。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即将在九月到美国展开国事访问，但是最近传出北京正往全球各国派出特工，展开追捕海外逃犯的行动，就连美国也不例外，让白宫颇有微词。首要目标据说是目前被逮捕的大陆全国政协前副主席令计划的弟弟令王成，相当的敏感。在我们现场有两位来宾，首先是资深的军事记者齐乐毅齐先生，乐毅好。崇伦好，各位观众好。另外一位是圣约翰大学的助理教授林以佑林先，林教授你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想先请教乐毅啊，这整个事情是因为大陆有一个猎狐行动，它的猎狐行动是已经有一年多两年了，它派出人到全世界各地来追缉那些贪官污吏，尤其是在中国犯了案的逃出去的人。那这个事情你能不能先帮我们谈一下大陆是怎么做的，然后为什么在美国这边现在似乎踢到铁板，美国不同意，它是为什么？猎狐行动啊，听这个名字就晓得了啊，就是专门去抓那个犯案经济犯，逃到海外的。那现在目前中国大陆大概都到过67-8个国家，抓回来了，去年一整年抓回来了680个人，一年，2014年，这是2014年成立的。2014年我们看到的资料是680个人，其中自首的390人，就是你盯到他了以后，他最后承认，他说好，那我就自首，占57%。这里面呢，229人，就是大概34%啊，全部是东协的国家，就是周边比较多啊。欧洲的、美国的那比较难，因为没有所谓的引渡条约。那现在中国跟全世界有38个国家有引渡条约，跟西方世界大概都不太有引渡条约。那其他这些人从西方世界来的这些人是怎么弄的？都用个案方式处理，虽然没有引渡条约，但他们可以用个案方式的处理。你比如说今年最有名的就是四月希腊，他们跟希腊就是个案处理的。今年四月一个浙江的一个胡姓的商人呢，就是向银行贷款了这种非法集资将近上亿的钱，跑到希腊，一到希腊机场就被当地扣住了，是去年11月的事情。就是中国的公安部跟国际刑警的组织联系，透过国际刑警组织告诉希腊，希望希腊配合，希腊就抓了，办了大概4个月左右，今年4月引渡回来。所以他们现在的做法就是没有引渡条约的就用个案方式来处理，那中国当然会有些相应的会给予对方这个法律上的支持，可能他们之间会有进一步的这个合作。现在有一个重点，就是说这些外面的逃官究竟有多少人。我们现在看到的数据哦，4000人到18000人，这中间会有4倍多的差距。因为每个单位提出来的都不太一样啊，所以大概有这么样的一个数字。那大家很关心他们究竟卷款多少钱，有消息说是8000亿人民币，但是中纪委他否认了，中纪委否认说了不会有这么多。为什么否认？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因为现在追回来的只有几亿，就刚刚讲了680几个人，追回来的大概也只有几亿，那这个差距实在太大了。所以也就是说这个猎狐行动现在这个猎狐行动的主要的这个执行单位是哪个单位呢？是公安部经济犯罪侦查局，是由这个单位来负责的。所以猎狐行动它是一个专案行动，它有一个猎狐行动专案行动的办公室。办公室的主任是谁呢？就是公安部的经济犯罪侦查局的副局长，叫刘东。就是说他现在在负责这个事情。那你会说这个单位有编制有多少人呢？他自己讲他接受香港媒体访问说，他这个小组其实是有20几个人，但问题是，虽然是20几个人，但是他是指导全国的省、市、县这些单位都有经济犯罪侦查部门，都有，有的叫总队，有的叫大队，一起配合的。所以有些东西不是他们去抓的，你比如说有些福建的人跑到海外去，是由福建的
这个经济侦查的部门的人去的，那这中间的消息是要互通的，由中央来做指导，那中央这几个人，这二十几个人呢，都是年轻人，平均三十几岁，他们也负责去抓特大案，所以也就是说，不仅他们二十几个人，是全国的省、市、县相关的单位是要一起配合的。浙江人，浙江的去抓浙江的，因为为什么有地缘上的这个优势啊？你不能说别人是你内蒙古去抓这个其他省，就有点怪怪的，因为大概有这个地缘上的东西，这很有趣。那个尤兄，那个刚刚乐意提到了，就是有些国家是有引渡条约，但是很多国家是没有引渡条约的哈。那现在美国方面是抗议，就是大陆你派人过来。你派人过来其实已经构成了实际上骚扰这个当地的那个情况了。那他们在没有引渡条约的像美国，如果说他们希望能够逮捕像令完成这样的人的话，他们会用什么方式？难道用强行把他绑架回去不成？如果是这样的话，岂不是引起外交风波了？应该是说今天在这一个中国他在追捕这一些逃官的或者这些贪官的时候，他主要其实是用几个方向来做这一个来做这个起诉，一个就是引渡，这是最最普遍我们听到的，还有一个叫做遣返，另外就是异地追诉，另外是劝返。劝返就劝他回来，这个当然是有些条件，可是其实今天美国他今天最不爽的一点是什么？是你们这些警察也好，公安也好，你进来你拿的这个名目是什么东西？他可能是旅游签证，可能是商务签证，等于说，因为其实今天我们在讲这个移民署这一块的时候，移民管制这一边的话，如果你拿的签证跟你办的事不同，我是可以叫你离开的。这个美国的移民局这一块是管得非常严格。那今天如果他今天这一些公安他是用旅游签证、商务签证进来再进行追捕，其实这个是犯了一些国家的一个大忌。特别是像美国，他很强调了他自己美国国民不能让人家欺负嘛。那今天这一些贪官会不会已经有绿卡，或者是甚至用投资移民的？他贪了这么多钱，投资移民换一个美国的这一个公民，美国的居留，应该不会是很难的事。那如果他已经是美国国籍的话，你的这一个算是不管你是公安部，或是甚至国安部，应该不太可能。不过如果你是这一些警政单位，他国的警政单位的卧底进来美国，再继续进行缉捕。这个绝对是美国他不能容许的一环。我稍微补充一下，就是说，所谓这个追捕啊，我们一般在概念上可能会有一点偏差，就是他不是去那边去捕他，啊，你没有权利，你没有权利，他应该是劝导他、威胁他，最后带他回来，是劝导他、威胁他、劝返，对，劝返。那当然也是有威胁他，然后带他回来，因为你不可能去拘捕他，但是。总是来说他们叫做追逃追赃，追逃追赃，所以有时候我们觉得拘捕好像他跑到外面去抓人了，他是不能抓人的，但他绝对可以威胁到你，怕到说嘛，好吧，那我只好跟你回来了。那我想问你啊，就是说其实令完成手里面有多少钱，其实这个不是北京真正他在意的，他在意的是据说他手里面有一批中共的中央的绝密的文件，这个是他哥哥令计划给他的，这个可比有政治核弹的一个威力啊！如果真的揭露出来，那大陆对这个事情希望志在必得，甚至用交涉的方法，希望能够让美国同意让他回来。有一个很有名的事情是，之前我们也听说，原来说王岐山要到美国，对，希望经由这个方式跟美国来谈法令完成能够让他遣返回来的这个事情，美国的态度是怎么样？最后的结果又是怎么样？现在这个首先呢，就是关于机密的问题，像令计划，我们看到了他的那个罪，除了收贿啊、权色交易之外，他有一条是获取，不是盗取啊、叫获取党跟国家的这个核心的机密，因为他那个时候有的职权，他当然可以有，对，所以不能叫盗取，他是获取。我们总共有2700份 copy 的跟电子版的 ，OK， 你代理就本来就错了，你还给你的亲人，这是更错。CIA 有一个探员，就是前分析师啦，他讲了，他用一个词说，
令完成身上有地下，如同一个地下的宝藏 treasure tomb 啊，他用这个词，地下所藏的宝藏就是说可能很大很惊人，你要去不断去挖掘。但是我个人会觉得，可能所谓的军事这些机密不太会有，可能是政治上的一些的，政治上高层之间对某一件事情他们在处理的过程中的一些的个人的看法。特别是涉及到这些利益有关的东西，可能是这个就比较是 under table 的东西，这个会对中国最高层的党的这种形象会造成很大的杀伤，这是一个。那第二个呢，就是这里这个大陆一个刊物，就这个刊物，他用这个题目 cover story 就说明中纪委啊，你别看他现在是在国内在办案，他也准备把这个触角伸到海外去。为什么呢？因为跑出去这么多人，中纪委希望，那现在引渡条约非常少，怎么办呢？所以有听说王岐山在今年的五月可能要到美国去一趟，传得很大，后来六月这个都取消了。主要目的是什么？外面判断他肯定要跟美国建立一种类似的像引渡条约诸如此类的，来作为什么？来作为美国中国今后对所有欧美国家的一个 model 一个范本，就是说我能跟美国做了这件事情，那你其他国家就，所以他想做一个突破口。后来很有意思的，为什么后来王岐山六月就取消这个行程呢？很有趣，是美国政府现在在查摩根大通银行，美国的摩根大通银行聘用了不少中共高干的子女，那这些子女呢，有一些人跟国内是有通信往来、有记录的，所以现在美国要查他的那个收证的传票已经出去了，其中有包括这些人跟王岐山之间有这样的一个记录，那这个很尴尬，所以就是说变得异常复杂。本来就是单纯的，就是说我去把这些人找来，就演变成你刚刚谈到的机密的问题，还有刚刚谈到又涉及到王岐山的问题，就会变得异常复杂。以后我想问你，根据今天的消息说，令完成在去年的夏天就已经跟美方接触上了哈。我想接触上了，不会只有说大家打个招呼而已，一定有谈到一些比较细的。令完成当然这边说，我提供文件，但是我希望能够申请美国的政治庇护。美国人会对这样的事情怎么样来考虑？我尤其希望把这个事情跟另外一个，就王立军那个时候进那个成都总领馆，那个时候美国很明快，一天当中虽然他也可能收下所有的王立军带来的文件，他也看过，但是最后把他还是让他出去。这一次美国会怎么样来看？当然，王立军能够接触的机密的东西跟令完成能够接触是不能够同日而语啊，那个完全是差太多了。但是美国现在是在他国土上面有一个这样子的人要申请政治庇护，美国会怎么样来处理？今天其实我们要看这两个事情，就刚刚我们也说，这完全是不同等级。令完成他能碰到的东西，因为从令计划这样一路下来，甚至还今天我还在一些我现在开微博了，上面很多一些小道消息，他们就写说令完成完成令计划的计划，他们认为这是令计划最后的一支箭要打出来了。这是当然是这样讲，不过其实今天我们来看最重要的就是今天他在哪里。王立军当时其实在成都的那个领事馆那一边，那今天的令完成他跟美国接下承诺到了哪里，他手中的这个核弹让美国值不值得来保他。那当然美国说给他政治庇护或者是直接让他进来，这边我想对美国来讲，他会去把他当成是一个牌，一个很重要的外交交涉牌，因为我们都知道接下来最重要的就是欧习会要开始了。欧习会这样来看的话，两边非常多矛盾，从利率到这个到军事到南海到网路，那这一个美国这个时候去接受了令完成，对美国来说是不是能换到更好的一个谈判基准，或者是能换到更多对美国的利益，以及最重要就是今天令完成他给美国能带来的一些情报也好，资讯也好，是不是真的有这个地下保障这么大？那我个人认为美国应该是不太会直接这样让开大门让他进来，比较可能的是我们想一下目前的一个状况，有没有可能是引渡让他去别的地方，像加拿大或者是什么一个跟美国有关系的一个友邦，跟美国非常好的友邦，
然后利用这个方式等于打了一个大陆叫擦边球，我们这边常讲的就是说这一个推卸责任之类的方式，把这个烫手山芋给先移出去。因为当时史诺登美国也是一直说要把他这个抓回来或怎么样，可是后来他从香港，然后后来这你说中国没有帮忙这不可能嘛，到了香港，现在到俄罗斯等等，就利用这个方式去避开一些国际上面的一个引渡条约或者是国际上面追讨的一个声音。因为你换了一个国家，你过去的一些法跟美国的申请的一些条文可能要重新再来一次，至少就时间上来说可以争取到很多跟另完成或者是跟中国这边的谈判时间。乐意，你觉得呢？这个事情会拖下去呢，还是会很快的就解决？我提出两点，就是如果他要政治庇护的话，第一个，他理由是什么？就是有没有正当性？这个跟王立军是不一样的。这个跟那王立军是纯粹是跟政治的斗争。如果像令完成，这是很明显的，他的情况大家都很清楚。有没有正当性？如果美国愿意以政治庇护的方式来庇护这样的一个案子，我觉得对中美的战略互信是大的有问题，而且是有很大的外交风险。我插一句，当然美国也可以说在法律处理程序过程当中，他可以给你一拖两三年的时间，那拖到大家这个事情不这么敏感了以后，他私底下再慢慢处理，也许就像你又说弄到第三国去。他是这样子，申请庇护的时候不管你有没有身份，你就等于视同合法可以在美国，对，没有错，所以这可能案子就会一直在拖。但是我要举个例子，就是从2004年开始，美国曾经引渡了两名中国的官员，只有两名引渡中国官员。我举这个例子是说美国是基于什么东西把他引渡回去的。这两个官员，一个是中国银行的开平支行的行长，姓余的，另外一个呢是黑龙江的体改委的主任，两个被引渡回去。他们并不是因为被他们贪污引渡的，而是他们是签证是违法的，非法入境，是签证诈欺，还有一个是洗钱，是他们触犯了美国的法律，是美国把他们赶出去了。所以美国是基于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如果以这样的情况来说，如果令完成在美国没有任何违法非法的记录的话，他又极其配合的话，然后又提出了一些证据说我没有干这些事。因为现在为什么美国不配合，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是他一直要求中国说你来我这边行动不可以单独行动，你事前要告诉我们司法部副部长，是你要配合美方来行动，不是你单独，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我刚刚谈的那个嘛。不过这个事情，我想肯定的，就像尹佑说的，是会变成习近平跟奥巴马之间会晤一个蛮重要的一个政治的议题啊。你看，即使到加拿大，我觉得都不行，像远航案那搞了多久，那加拿大政府也是听到这个就色变，所以在别的国家，如果说也受到大陆的压力，不是哪一个国家都可以接受美国移转出来的人的。今天非常谢谢两位跟我们来谈现在目前大陆碰到的一些问题，谢谢两位，谢谢。